我女蒙要读多啲圣贤书。事事唔定，我需要知，事情就要跟事。道变万次，占有大志，学会变更懂事。知识会增，眼光会开，四书又接兵书。大有道理，变错或对，学会论语心内付书。四书读完又五经，大学论语也不经，挑灯夜读到天明，诗词歌赋样样精，功夫盖世力似雄，目不识丁因为穷，一朝发奋图向上，文武全才是女弄。四书当我诗，五经当我诗，到今天这个人士，道理见道理，读过会入耳，学会爱念有本事。武功应要知，看兵书作诗，战争当要计心思。若要有大志，必定继续试，学会再有天地作志。孙子兵法已读熟，六套三略人人服。标兵上阵显万丈，奇门遁甲有布局。防冷困暑知天下，心胸广阔不虚假。学习学习又学习，阿蒙不再是下巴。四书当万事，五经当万事，到今天这个人士，道理见道理，读到会入耳，学会爱念有本事。武功应要知，看兵书作诗，战争当要计心思。吕蒙佢咧就系经过咁样一番。